同样是一个原装屏幕，一个是在华强北换的，一个是在官方换的，你能足足省下1000多块钱，你相信吗？那么你不相信呢？这一期我就给你们举个案例哈，就这一台15 Pro Max， 这是一个屏幕已经出现漏月了哈，这是一个兄弟寄过来的，来看一下。这个屏幕呢，在去官方换的时候，这个官方的屏幕大概在3100左右，这个价格是不是很夸张？但是在华强北呢，它的价格呢可以说是对半砍的那一种，也是同样的原装拆机屏幕，而且离子 IC 没有任何弹窗的，你们相信吗？那么你不相信了，我就要问一下，那个15 Pro Max 的屏幕，来个给我。拆机啊，不是压盖板了吧？对。多少钱来着？1700。1700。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原装拆机的屏幕哈。1700，那么很多人不知道什么是原装拆机。原装拆机说白了就是从原机上拆下来的这种屏幕，并不是压盖板的。那么压盖板又是什么意思呢？压盖板就是外面一层玻璃把它换了，换了之后就这个就叫压盖板，明白吧？如果说1700的价格，我们拿的是原装拆机的，这个价格这个性价比是非常高的，而且是可以通过一致 IC 的形式可以解决任何弹窗没有任何提示的。如果你去换个官方屏幕的话，需要跑诊断，有个正品弹窗，那么你这种机器以后你要去卖的话，至少扣300左右。但是如果说你一致 IC 没有任何弹窗的情况下，基本上不会扣钱的，顶多就扣个100-200，这个你们懂吧？然后这个来看一下，原装拆机有点轻微的使用痕迹，这种都是很正常的哈。这个就是100%的全原装的，并不是组装的，也不是什么后压的，明白吧？所以说你们手机有问题的时候啊，手机屏幕出现问题的时候，不要急着去官方换，可以对比一下线下了，或者是来对比一下我们的价格。如果说你觉得合适，同样都是原装的，可以找我们，好吧？好了，我们这一期视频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呢再继续更新。